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收看阿丸公金节。我是国立中央大学气管系的教师佘建元。我们今天呢，要继续来讲供给决策，卖家的供给决策。要讲生产成本与厂商的供给决策。今天这一讲呢，是这个 part 呢的最后一讲。这个 part 的最后一讲。我们前几讲里面呢，已经陆陆续续讲过了厂商的生产成本跟厂商的供给决策，我们也讲过厂商在完全竞争市场之下呢，要怎么做供给决策。然后从这个供给决策里面，我们导出了厂商的供给线出来。在前几讲里面呢，我说我们这是比较基础的经济学的课程，所以我们都讲厂商的短期，在短期的时候做的供给决策该怎么做。所谓的所导出来的供给线呢，也是短期的供给线。那我们说什么叫做短期？短期就是说在这个短期的时候呢，厂商呢有些生产要素是不能调整的，有些生产要素是不能调整的，这个时候叫做短期的生产决策。短期的生产决策在最后这一讲呢，今天最后一讲呢，我们稍微谈一下长期的时候的厂商决策。在完全竞争市场下呢，你看长期的厂商决策呢会有什么样的一个不同。首先我们再看说完全竞争市场下呢，厂商在做决策是怎么做决策。基本上呢，完全竞争市场就算在长期它的定价决策还是一样。我们说完全竞争市场有哪两个特性。第一个，厂商如果要多卖呢，它还是可以用一个固定的价格把它卖出去，无需降价。那如果说它涨价，顾客都会跑光光，所以这时候它的定价要怎么做？跟着市场走，不是跟着秃头走，跟着市场走。所以在长期的时候也是一样，定价跟着市场走。那你怎么样决定你的最适的产量呢？用 P 等于 MC 还是一样，用 P 等于 MC 来决定你的最适产量。那短期跟长期在这边有什么差别呢？差别只在说长期的时候呢，我们说什么叫做长期？叫做所有生产要素都可以变动，短期是有些生产要素不能够调整嘛，所以像资本、像技术这些是不能调整，你只能调整劳动投入。那长期来说呢，所有生产要素都可以变动。所以我这边要强调，长期来看，因为所有生产要素都可以变动，所以这个边际成本线呢，边际成本线呢，或平均成本线呢，就会跟短期的情况有点不一样。跟短期情况有点不一样。你可能要假设在长期的时候呢，你不只可以调整劳动，你也可以调整资本投入，你可以调整。所以这时候不只是讨论最适的劳动投入，还要讨论最适的资本投入。所以劳动投入跟资本投入呢，或者甚至如果你有技术的话，你要考虑他们这个最适的比例。最适的比例，那根据这个最适的比例呢，来决定出你在不同的产量之下呢，你可能可以压到的成本，压到的不同的产量之下，你可能压到的成本最低会到哪里？所以这时候跑出来的那个平均成本线呢，会跟短期的时候不大一样，会跟短期的时候有很大不同。这个你要直接自己导啊，在我们这种最比较初级的入门的经济学课里面，我们不会谈这个东西。可是我要跟大家讲，就是说，这个平均成本线呢，长期的平均成本线呢，跟短期的平均成本线呢是不一样的概念，是不一样的。可是呢，长期里面呢，我们就没有所谓的平均变动成本这件事情来，没有所谓的平均变动成本这件事情来，因为在长期的时候呢，所有生产要素都可以变动，所以呢，我们就不会有这个平均变动成本跟平均固定成本的这个区分，所有成本都是平均变动成本，所有成本呢都是平均成本。这个时候呢，我刚讲的不清楚，不是说没有平均成本、变动成本这件事，应该说没有平均变动成本跟平均固定成本这个区分。严格来说，是应该说没有平均固定成本这件事情啦。没有平均变动成本跟平均固定成本这个区分，没有平均固定成本这件事，因为在长期的时候呢，所有生产要素都可以调整，所以就没有平均固定成本。你没有这件事情，平均变动成本就是平均成本。没有这个平均变动成本跟平均固定成本的这个区分，因为所有成本都是平均变动成本，所有生产要素都可以变动。所以这个平均成本线呢，同时也就是你的平均变动成本线。再一个，在长期的时候的这个跟短期的时候的差别。那一样，在 P 等于 MC 的这个条件下决定最适产量， MC 线当然也不大一样了啦，因为你的现在的平均成本线已经不大一样了，所以边际成本线也不大一样，可是还是有类似这样的一个结构。所以你在长期做决策的时候呢，还是 P 等于 MC 决定最适产量，还是看 P 跟 AB 之间的关系来决定是否停业。啊，这时候呢，平均变动成本就是平均成本，没有平均变动成本跟平均固定成本的区分。
平均成本就是平均变动成本，所以一样是看价格跟 AC 之间的关系来决定是否停业。所以如果价格比 AC 来的低，或价格比 ABC 来的低，好，这时候 AC 就是 ABC， 价格比 AC 来的低就是表示利润是负的。啊，利润是负的话，啊，当然这个生意就不用做啦。啊，如果平那个价格呢比 AC 来的高，啊 ，AC 就是 ABC， 价格比 AC 来的高，那就是利润是正的，那当然还是可以继续做。所以透过这个东西呢，这个条件来决定你是不是要继续做。那条件呢？跟我们在长短期的时候一样，很类似，一样非常类似，一样类似的 P 等于 NG 决定最近产量 ，P 等于 ABC 决定是否立即停业。唯一不同的这时候这个 ABC 呢就是 AC 哦，这时候这个 ABC 就是 AC 哦，这是 ABC 就是 AC 啊，其实大同小异哦，大同小异，大同小异。好，那不过呢，在长期的时候呢，还有另外一个情况值得讨论的，这个情况是这个样子哦。比如像说今天呢，我们说一个市况非常好，价格呢，哦，在 P 等于 MC 的这个焦点呢，决定最市产量，然后这个最市产量的情况下，哎，你看到这个价格比这个 AC 哦，比这个平均成本线来的高，价格比平均成本线来的高，表示什么意思 ？P 乘 Q 减掉 TC 大于零，表示这个时候利润是大于零的。如果利润是正的话 ，of course 你要继续做，哦，你要继续做。可是我们在讲呢。这时候呢，还有另外一个有趣的事情值得讨论，是这个样子。在长期的时候呢，当我们在谈完全竞争市场的时候呢，哦，我们刚刚讲的是短期的状况。短期的时候呢，完全竞争市场的一个特性是什么呢？如果你要多卖，你可以用总是用可以用个固定的价格来卖它。如果你涨价，人家都跑光光，为什么呢？因为你跟你其他的人卖的都是同质产品。短期的时候的情况，完全竞争市场是这样的特色，所以你的要定价就是跟着市场走。长期的时候呢，完全竞争市场还有另外一个特色是什么呢？厂商可以自由进出，厂商可以自由进出。也就是当经济学在谈完全竞争市场的时候，讲到长期的时候，我们会谈第二个，谈这个事情，可以自由进出。什么叫自由进出？这个市场上呢，是由众多的小厂商所组成，哦，大家都卖同样的东西，一大堆人在这边。所以呢，如果你要加进来，你要退出，哦，都非常的简单哦，没有任何的什么技术门槛，也没有任何的太多的条件哦。你要做哦，你就学学这个行业是怎么一回事哦，没有太多的障碍哦，阻挠你进来，你也不需要准备，比如像2亿、3亿哦、10亿、20亿的资金才可以进来，你也不需要先花个5年、10年去学一个很艰涩的技术再进来。你要做这个生意哦，可能学个半年、一年你就可以进来。哦，啊，没有什么太多的障碍哦。我们说这个叫做可自由进出的情况下，那也是因为可自由进出，所以这个市场上充满了一大堆小厂商啊，大家生产东西都差不多哦。这个就我们在说长期的时候呢，在完全竞争市场中呢，还有另外一个特色叫做可自由进出。那我们现在要讲是说，如果我们更进一步考虑这个厂商呢，不只是可以调整它的这个资本投入，我们说所有生产要素都可以调整的这个情况下的这个长期，还包括说更进一步来谈说，哎，它可以选择要离开市场跟进入市场的这个情况下，这个叫可自由进出的自由进出的情况。如果我们更进一步考虑这个情况的话呢，在更长期的时候，厂商的利润会怎么样变化？我们来谈谈这样的一个情况，更进一步来谈谈这样的情况。好，我们刚刚讲刚刚那个情况是什么呢？利润大于零，所以我说 of course 你要继续做哦，你要继续做哦。那利润是正的，亲朋好友知道你这个利润是正的，会不会觉得有趣啊？要进来这个市场有赚头的生意，大家都会来嘛？哦啊，如果又是可自由进出，没有任何的障碍，是不是大家都会来做？会啊，大家都会来做啊，哦，大家都会来做。哦，所以如果我们考虑到说，哎，可自由进出的情况下，在利润为正的时候呢，普遍来说，在这个产业里面呢，大家都能够赚到钱，而且利润是正的情况下，哎，其实会吸引更多厂商来哦。所以利润大于零，此时可以吸引更多厂商来进入这个市场，啊，没有太多障碍，大家都可以自由进出。我们刚刚讲的这个自由进出，那大家都会来，厂商加注会变多，厂商加注会变多，请问会对供给线造成什么样的影响？哦，回想一下，我们前一讲有讲这个事情。如果厂商加速变多的话，供给线会外移，所以供给线你就看到外移。那供给线外移会发生什么事情呢？因为厂商加速变多，供给线外移，价格会降低哦。哦，这个价格降低是跟市场的互动的结果。这个我们在下一个 part 的时候呢会讲这个部分哦。
哦，在这个地方呢，你只要知道说厂商加速变多，价格会降低，而这个其实也蛮直观的嘛。如果需求线不动的情况下，我们在下一个 part 会讲那个供需之间的互动。可是我想这个应该也很直观，厂商加速变多的时候呢，你其实会看到这个如果市场需求都还是固定不动的话呢，价格就会降低。那价格降低会发生什么事情？你身为一个小厂商，你所面对的你的定价怎么就跟着市场走 ，follow 市场的价格 P。啊，现在整个市场均衡的价格降低了，你就会看到，身为这个小厂商呢，他所面对这个市场价格，就会看到，莫名其妙，好像价格开始降低了。其实也不是莫名其妙，你可能知道，亲朋好友都来做嘛，竞争，亲朋好友都来做啊，啊，需求线还是固定的，所以你就看到，这个市场的这个均衡价格呢，这个均衡价格下一趴我们会说，不过你就看到这个他所面对的这个市场价格在降到什么时候？降到这个利润为零的时候。哦，降到这个利润为零的时候呢，也就是说，只要是正的，就会一直持续的吸引人进来投入啦。吼，利润是正的，就会持续吸引人进来投入。到什么时候呢？到刚好利润等于零的时候。哦，利润等于零的时候。哦，那这时候呢 ，P 等于 MC 的焦点呢，决定最适产量。然后刚好这个时候呢 ，P 等于 MC 决定最适产量。P 这一点呢，刚好也是 P 等于 AC， 所以这一点呢，同时是什么呢 ？AC 跟 MC 的交汇点。我们在讲。成本的部分有跟大家提到过，边际成本跟平均成本的焦点刚好是边际成本的最低点，这一点呢刚好是价格交到 MC 的那一点上决定你的最适产量，最适产量的这一点呢价格刚好也等于是 AC 的最低点哦，所以这个时候呢利润是零啊，利润是零的话会不会就吸引其他人进来啊？利润是零就不会继续吸引其他人进来吗？啊，如果说继续有不懂不清楚情况的人要继续进来，或者说这个产业呢出了一些状况，需求减退了，所以哇价格降低了，价格降低的时候呢，这时候是负的，是负的。那我们刚刚讲在长期的时候呢，厂商怎么样做那个供给的决策，价格第一个跟着市场走，第二个呢 P 等于 NG 决定最适产量，第三个看价格呢是不是比平均变动成本低，在长期的时候平均变动成本就是平均成本啊，如果价格比平均成本低，表示什么样？表示利润是负的。利润是负的话呢，你会不会就不干了？会啊，会不干的啊。不干的话呢，这厂商加速就会减少。加速减少的话呢，这个陆陆续续就会有厂商退出市场。我们说这个价格减少是指说价格降低到说这个在平均成本线以下。哦，所以陆陆续就有厂商退出了，价格降低了，价格在这个。价格在这个平均成本线之下，然后刚刚最前面是在讲说，如果持续有一些搞不清楚情况的人继续来啊，价格就会持续降低嘛，对不对？那持续降低的话呢，价格降到说在这个平均成本线以下，陆陆续续就会有厂商退出市场哦，搞不清楚状况的人进来哦，啊进来就发啊赔钱，好，只好慢慢退出市场，退到什么时候？退到利润等于零的时候，利润等于零的时候呢，就不会再有人退出了。哦，所以如果我们考虑厂商可自由进出的情况下呢，我们知道在更长期的时候呢，厂商的利润会变为零。如果利润是正的，会持续吸引人进来。哦啊，如果利润是负的呢，哦，就会有人持续退出。哦啊，退出的情况呢，到最后利润会变成零。可是我在这边讲利润变成零，不是说他在这边赚不到任何一毛钱哦。我们这边讲的不是这个意思哦。我们这边讲的这个利润呢，是指超额利润会变为零。哦，还记不记得我们在前几讲的时候呢，有给大家练习题，有提过什么叫超额利润？就是说呢，你在这边做这个生意呢，跟你去做另外一件事情比起来，哦，是怎么样？比起来是赚的赚头是一样的。也就是说，你在这一行里面呢，没有比较特别好啦，哦，没有比较特别好，哦，这个叫做超额利润为零，哦，我们说这个叫超额利润，也就是说呢。你在这一边呢？你在做的时候呢，利润是零，所以你就是赚自己的什么？因为你在做这个生意的时候，我跟大家讲过，你要算自己的工钱。那如果你是出自己的房子的话，你要出自己的房子、出自己的机器的话，你要设算给自己的租金嘛。所以如果利润为零的时候，就比如说你刚好赚到的这个收入呢，这个现金流呢，刚好就是付你自己给自己的薪资，付你给自己的，如果你用自己的房子的话，付你给自己的租金，所以刚好就是。赚你自己的工钱跟赚你自己的租金的意思啊，这时候我们说这个利润为零，就是说你没有超额利润，跟你去其他地方工作得到的钱是一样的，得到的钱是一样的哦啊，所以因为得到钱是一样的，所以在其他地方工作的人也不会想要过来
啊，你觉得哎，好像这样做也是差不多，差不多，你也不会换到其他地方去。哦，这样的情况呢，哈、哦，这个 case 呢，哈、哦，我们可以用另外一个最近几年常流行的一个 business 来跟大家说明这个实务上的状况。然后这个前几年哈、哦，这几年教经济学这门课呢，哈、哦，这个我陆陆续续碰到我们系上我们院里面这个学生呢，哈、哦。有些学生呢有去做那个娃娃机的生意，然后我们院里面有些学生过去几年有些做娃娃机的生意。从这几年呢，哈，陆陆续我就看到几组，然后那他们这个做生意的经验呢，哈，这几年跟他们有些时候可比方课程报告他们会来讲这个东西，其实就正好可以看到这个事情。哦，我有印象是前几年最早娃娃机在开始兴盛的时候呢，哦，我们系上就有同学来做这个生意。哦，那他就说他们那时候做生意的时候，他就说，哎、欸，这个非常的好赚哦，他就说这个非常的好赚，有赚得到钱。哦，那时候他也来课堂上报告，那底下呢，哦，有一些业界人士啊，其中有个 EMBA 的这个校友就说，哎、欸，他觉得这个东西是快钱，哦，就是这几年短短赚一赚就没有了，哦，短短赚一赚就没有了。哦，那个生意人就说、欸、这个是快钱哦。那刚开始好几年前呢进去的时候，这个学生是做这个什么？台主，然后他是做台主，因为学生不大可能有很大资本可以做厂主了。厂主就是娃娃机的这个生意是这样，厂主是提供场地的人哦，啊台主呢就是来我这个场地呢摆机器的人哦，啊台主就是说这个机器呢的亏损你自己负责哦，啊如果赚到钱就是你赚到钱，那当然你要付给厂主，就是提供这个场地、提供这个房子的这个人呢，哦，提供给他一些租金，然后啊水电费之类的，然后这个是厂主。那我们学生都是做台主，他在早几年的话就真的仔细去算过齁，包括说他就去算说，哎、欸、平常一个月呢来的人是多少人啊，齁来的人是多少人，然后呢他去算说，哎、欸、大概来的人次是多少啊，大概夹多少钱啊，然后他们大概夹几次他会送个东西出去，然后他就讲算一下发现、欸、是赚钱的。那因为娃娃机赚钱哦，前几年嘛，所以曾经有兴起很多热潮啊，一堆人都来做娃娃机啊。那这个是什么例子？就是我们刚刚讲的这个情况哦。娃娃机这个东西呢，如果你是作为一个台主，你其实没有什么太多的这个需要什么资本啊，或、哦、也没有可能有一些 know how 没有太多，你可以很快上手哦。所以前阵子娃娃机热潮的时候，就很多人觉得哎、欸，这个生意可以做哦。陆陆续续，我们就看到我们后来的几届学生呢，可能哎、欸、也有人跑去做，然后可能不是我们系上面。可这也是我们院里的学生，哎、欸，也开始来做。那后来几年呢？哈，一样，我们在做报告的时候，也有学生来报告说他们做娃娃机这个生意的经验。后来几年就有听到同学说，哎、欸，这个娃娃机生意就是近一两年，然后近一两年，就刚开始的时候，那个同学说这个赚得到钱，然后那个什么有经验的生意人说，哎、欸，这个是快钱。那到晚近这一两年来看，他们同学生去说，他们就说，哎、欸，这个娃娃机生意其实不大好做了哦。竞争者非常的多，他们说不大好做。那我就问他说，哎、欸，那你能不能，你在这里面能不能赚到利润呢？他就说也没有利润啊。那他说什么呢？那没有利润，你为什么来做？他就说啊，这个就是赚这个工钱啊，因为他们就是做说他们就是做这个作为台主，那固定去维护这个东西，那偶尔也去玩玩别人的，别人来玩玩他们的，他们就说看来看去，最后赚到的钱就差不多就是他在投入这个生意的，差不多是工钱呐、啊。那他有没有意愿要退出？他说，反正给 gam 谈嘛，吼，给 gam 谈啊，就是工钱呐、啊，吼，就是工钱。那因为是这个样子，好像也看不到别人进来，哦，也看不到别人进来啊。这个就是这个意思。哦，娃娃机这个生意就是可自由进出的情况下，那我们说在更长期考虑，大家可以自由进出到最后的情况，就看到说，哎、欸，厂商的利润变为零。我们这个这一两年做的这些同学，他们就觉得，哎、欸，他们的利润已经是变成零了啊。如果啊，可是说利润是零呢，不是说完全没有进到半毛钱进来啦，还是有一点啦，啊，就是他们的工钱哦，就是他们的工钱哦，大家就觉得就差不多就是工钱的这个意思哦，所以这个就是说，如果我们考虑更长期的情况，厂商可自由进出的情况下呢，我们说在完全竞争市场之下，厂商的利润会变为零，然后如果可自由进出，可是利润变为零的时候，不是说他就完全没有赚到钱，而是说他赚到钱呢，刚好就是他的工钱哦，刚好就是他的工钱。那我说，如果他自己用他自己的机器呢，就是顺便付他自己机器的租金哦，就是这个样子而已啊。所以我们说的利润为零，就是没有超额利润。你去其他地方做，差不多也是这个样子啦，然、哦、后所以这个时候你也觉得不会退出，别的地方也不会进来，那这个就是一个在长期的时候可考虑自由进出时候的情况。好，那我们
这几讲呢，就陆陆续续跟大家谈了非常多的那个厂商在那个供给者、那卖家在市场上的一些情况啊，希望这几讲呢能够让大家对这个卖家的行为和供给者的决策有一些基本的认识，然后有一些基本的认识。我是中山气管佘建源，我们下次见。